青豆卡西，我是青豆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足浴冬季的养护。足浴呢，外观颜色多种多样，品种繁多，有飞羽足浴啊、双线足浴、玫瑰足浴，还有一种黑叶浴啊等等。然后叶片呢是具有很强那种观赏价值的。其实呢，足浴的养护啊是大同小异的。冬天呢，只要注意这几点啊，叶片就能依旧油亮有光泽啊。首先就是温度啊。足浴呢，适宜的生长温度啊是20到28摄氏度，温度低于10度呢，就会进入那种休眠的状态。我们要及时的将它移回室内来养护。在室内养护的时候，我们要注意多通风。发现足浴正常生长的叶片啊，出现这种卷曲了，那就说明啊，室内温度过低啊，我们就需要保温了。保温呢，还是老办法，我们可以连同整个植株啊，套起一个塑料袋。然后啊，我们在顶部这个地方啊扎几个孔，进行通风就可以了。足浴啊，移回室内养护啊，我们注意通风，然后可以在那种温度比较高的中午啊，开窗通风，或者是呢移出室外去接受通风啊，然后还可以接受点光照，这样呢有利于这个叶片啊保持油亮。其次啊，就是湿度了。其他季节呢，足浴啊最重要的就是湿度啊，湿度不够呢会导致这个叶片的边缘啊干枯啊卷曲，而且呢一般每天啊都需要给它喷雾啊，但是呢冬季啊温度比较低啊，水分蒸发的比较慢啊，然后呢我们浇水呢干透浇透啊，不要长时间呢保持这个土壤的湿润啊，否则容易导致烂根。而冬天呢足浴啊会有那种出现那种休眠期啊，或者生长缓慢啊，我们呢可以在秋末啊给它来一次缓释肥啊，或者是复合肥。进入冬季呢，气温低于10度呢就要停止施肥了。今天关于足浴冬季的养护介绍到这边就结束了，大家喜欢点击关注，每日更新，拜拜。